嘉义布袋镇寮公洪镇慈善会多年来在全台各地都会定期举办慈善活动来回馈社会。这次在县议员叶仁创、陈怡君以及台车董事长蔡黄朗的牵线之下，也将慈善工作来到埔里镇，关怀埔里镇380户低收弱势家庭。因为咱蔡黄朗前立委嘛是即马台车的董事长，伊来人建议，无是毋是，阮会使来咱埔里了底啊哈，为遮弱势团体做一届公益。所以就对了，因为阿咧因缘际会，所以就今仔来到咱玻璃顶发放386个低收入户，包括一个小小的红包来祝福因新的一年就对了，大家拢会使过到较平安、较顺时啊咧。县议员叶仁创感谢蔡黄朗董事长全力促成这次关怀活动，也希望借由他们的抛砖引玉，大家有能力也能够来帮助弱势家庭，让社会更加祥和温暖。那人间充满了爱哈，那阿创也要借这个机会哈，来呼吁我们社会的大众，只要我们能力允许的范围之内，大家一点一滴来捐出自己的，不管是物资也好，还是善款也好，让社会处处充满了温暖，让有需要的朋友们能感受到大家的爱哈，我想我们的社会就能更祥和。县议员陈怡君感谢洪镇慈善会多年来关心社会弱势族群，也感谢埔里两个协会义务来帮助物资发放工作。年关将近，也希望大家有能力也能够来共同关心弱势家庭。那这个慈善会呢，已经做了10年的时间哈。那这一次呢，除了发放许多的年关会用到的这些食品之外哦，他们呢平常其实也有做一些红包的发放哈。所以今天我们在现场可以看到哈，除了有很多柴米油盐的东西，然后每一个这个低收入户也都会得到一个红包哈。那在这里我们要特别感谢埔里镇的这个春风关怀协会以及福禄寿关怀协会这些志工今天到场来协助。那快过年了，我们也期待大家能够多多协助这些社会当中需要帮助的家庭。副议长潘一全感谢嘉义洪镇慈善会的善心义举，也希望社会大众也能够来共同帮助社会弱势族群，让他们在社会爱心帮助之下能够过一个温暖的年节。记者陈伟一埔里采访报道。